看到里面里三层外三层的人流没有？比亚迪又新出又爆款车型了，酷卫舰07的首发，咱们过去看一下。所以酷卫舰07是一台怎样的车呢？我们先来跟大家捋一下它的定位跟参数。首先，车身长度4.82米，车身宽度1.9米，车身高度1.72米，轴距跟比亚迪唐一样，都是2.85米。所以这是一台标准的中型 SUV， 只有5座的布局。然后目前官方给我们的预售价是22到28万，然后预计第4季度就会交付了。那我们因为前面太多人了，我们单纯放一下图片给大家看一下前面的外观，因为我这前脸的造型呢，算是比亚迪近年来有相当突破的版本了。我们都知道，其实海洋系列分两个版本，一个是海洋生物，就是海豹那类主打 EV 车型的，而另外一个就是军舰系列，就是包括我身边这台护卫舰跟之前的驱逐舰。但是有意思的是，如果在军舰的产品里面，我们都知道护卫舰应该是比驱逐舰小的，但是在比亚迪这个军舰的车型里面，这个反而是反过来的，所以这也是有意思的地方。还记得之前比亚迪发布过的 Xtreme 的概念车吗？来，比亚迪这个护卫舰07就是跟之前的 Xtreme 概念车如出一辙。看一下这个前脸，首先呢，它把日行灯玩出了花，中网两边这几块灯条都可以点亮的，就像一个括号一样把这个中网给包裹起来。然后中网里面呢有很多竖形的格栅，哎，这点也是相当有意思的。因为我们看惯了很多横向布局的中网以后呢，重新看这个竖向的条，你会觉得很有新鲜感。然后再看过来，所以这个大灯一直往后面拉，哎，这一点多一些质感的东西，里面觉得比亚迪 TED 的一些东西啊，多了一点小修饰，它没有什么作用，但是会让整台车的质感得到明显的提升。然后看一下整个车身侧面，因为官方跟我们说这个灵感呢来自于海浪奔涌的状态，所以你会看到车身侧面有一个双腰线，一直从翼子板一直往后拉，拉到尾灯，然后下面还有一条，哎，这个腰线来得非常的深刻。同时这台车呢也采用了隐藏式的门把手。好，后面看，哎，看到了20寸的大轮毂，放在这个级别的车型上面，能显得这个车还是显得蛮厚重，而且蛮敦实的。我很喜欢车尾这个位置，还是这个绕流板，因为它采用的是一个相当运动的造型，中间镂空的，上面是一个高位的刹车灯，后面这个位置的尾灯呢，有一个镀铬条贯穿其中，同时还有比亚迪特别明显的 Build Your Dream 以及这个红色的尾灯。哎，这个尾灯也是值得一说的，因为你看里面目前没有点亮的状态，如果点亮你会看得到它采用的是海洋漩涡的那种灵感，一圈一圈包裹其中的，所以呢这个尾灯也是一直往侧面拉，哎，跟这个腰线连接在一起，所以整台车的线条那种整体感呢就来得很好了。好，看一下这个车身尾部，它没有用很多线条去修饰，整体强调的是一种饱满敦实的感觉，所以这个外观大家觉得好看与否呢？那目前官方给我们的信息是，这台车有 DMI 跟 DMP 两个版本，纯电续航分别是100公里跟200公里。那么如果市区版本呢，据我了解，应该前轴的电机用的还是 EHS145那个电机，后轴电机给到150千瓦的功率，那么前后加起来就有295的总功率了。所以这台车呢，官方给出来百公里的加速时间能跑到4.7秒，也算是一个相当不错的成绩了。那么参考我刚刚说的22到28万的预售价，你会对这台车心动吗？